行事最果敢，有胆有识，最让人钦佩的三大星座。天秤座在爱情方面，天秤女非常理智，到底真正喜欢谁心里非常清楚。在还没有遇见真爱之前的所谓爱情都是游戏罢了，所以不要以为你的花心能降服他们，分分钟你还是被抛弃的惨惨的那一个呢。而且天秤女并不喜欢被框框条条设限的生活模式，所以花心男更能引起他们的注意。正是因为自己也是不安分的人，所以对于花心男能打从心里产生一种共鸣，生活就应该这样多姿多彩。而这样的女子更是驾驭起男人特别有一套。射手座，射手座好胜要强的性子，也就注定了他们在生活中必然是强势的人。对于射手座来说，自己早早的就有属于自己的做人规矩和原则，敢说敢做。而倘若对方挑衅或是触犯了他们的底线的话，那么射手座非但不会让自己做出妥协，同时也势必会拿出强大的杀伤力来让对方难以吃得消。当然，聪明的射手座在很多时候也会让自己通过软硬兼施的一面来彻底的将事情完成。狮子座如果拼勇敢，狮子男肯定排名靠前。狮子座代表形象是战士，他们连死亡都无惧，又怎么可能不认自己做过的事情？加上他们直接爽快，懒得拐弯抹角，懒得扯谎，不会躲躲闪闪玩文字游戏，说一不二，果断行事，是具有王者风范的狮子向来就保持着作风，不管面对怎样的压力，他们都会骄傲地把头仰得很高，一副完全不在乎的姿态。挑战对于狮子来说本来就是一种乐趣，而勇往直前也是他们早已养成的习惯，活力十足，只要是喜欢的愿意的就没人可以劝阻，先斩后奏也成了一种很自然的事。他们思想很细致和稳固，从来不会以赌的形式去做什么，而且十分诚信善良，人人都愿意依靠和帮助狮子，对于场面把控更有独特的天赋，很多时候都是游刃有余，十分可靠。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别忘了按赞哦。